嘉义县梅山乡瑞丰村发生了一起茶园火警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当时在这个茶园里面，其实可以看到明显的火花。根据茶农表示，当时呢目睹到大约有60公尺长左右的高压电线是直接从空而降，而且呢发出了爆炸声响呢，就随即起火。大约有130株左右的茶树呢，因此而遭到了毁损。啊，有火烧地，烧足济啊，大约个算一下，差130。之前就想讲，爱都甲我讲天然灾害，我都赔。啊，我嘛有甲讲，啊，到天然灾害，我都赔，我是我那年。茶农其实感到相当冤枉的地方，是因为当时呢发生了这起火警意外之后呢，消防队前来扑救，后来发现这个火警起因是因为高压电线的脱落，但是台电人员呢却表示这是因为天然灾害无法赔偿。那本公司将办理赔偿，今日已经在联系用户洽谈后续赔偿事宜，造成用户不便。深感歉意。台电方面表示，案发之后呢，原本的承办人员表示受损面积不再影响茶叶的种植，所以呢原本不要追究后续赔偿责任，但是呢发现到火警其实导致了至少130株的茶叶枯萎死亡，影响到茶叶收成，后续台电将会处理赔偿事宜。